呈现。2021年度 Mira 乐坛流行榜颁奖典礼现在开始，用作品说话，教主去妈妈。事不宜迟，即刻公布镜粉推介 Mira 十大。第十位，狂人麦基。第九位，人类 5G 闪耀时。繁星怎么要 5G， 直到天晓。三星落重广告随处闪耀。第八位，蒙着嘴去打针。4+4打两针，打两夜未必安心。生活在劫难里，奥密克戎就打三针。第七位，大嬲的爱。我热到死，着嬲，你根本不需知道气温。着嬲，就快热到即将要呕吐。第六位，留下来 Eden。 可知甜片中意大叔的阿木发癫，好可爱甜甜反白眼。第五位，超肥姜。别人话瘦身太荒谬，奶炸鸡啱口酸脆，但你要走油。第四位，系咁先啦，好先啦，系咁先啦，下次再打啦，再见啦，系咁先啦，下次再打啦，走先啦，系咁先啦，下次再打啦，再见啦，系咁先啦，下次再打啦。第三位，思琪姐连环打卡事件 ，Ensono 连环恶殴事件。第二位 ，Dear My Guy。光鸡光鸡，餐餐餐鸡鸡，炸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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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炸 ，Gotta be crazy, listen up, baby, put you up lazy, but I'm not that up。喺未颁发 Mira 乐坛流行榜至尊歌曲大奖之前，首先我哋要颁发嘅系 Mira 乐坛流行榜组合金奖。结果系由 Anson、Eden、德斌组成嘅 Anson 斌《大叔的爱》，跟住要颁嘅系男歌手金奖，恭喜晒前夫。由于人数太多，篇幅有限，不能尽录，一切在心中。至于女歌手金奖，系你啦，王慧君花姐。最后要颁发嘅系 Mira 乐坛流行榜至尊歌曲大奖，一首向全港前夫致敬嘅正能量作品《先夫为敬》。2021年度 Mira 乐坛流行榜颁奖典礼经已圆满结束，多谢各位。OK， 希望嚟緊呢一年疫情盡快過去，跟住等大家可以同佢哋一樣一齊衝出香港，好冇？